我就在想，他做完了以后这个手术，这个肺功能能恢复到原来的样子吗？那要看你切了多少。对，哦，你切的多，就相应切的那一部分的肺肯定就没有了，功能就会损失掉了。所以我们经常看到有些手术之后的病人，往往是一些我们有点后遗症，就咳嗽啊、胸闷啊、局部不适感。这些还是有点的，这些可能需要我们后面有点慢慢一个康复过程。那这种康复的话，对生活质量影响不大啊，但是也要注意啊，特别是咳得比较厉害一点的啊，我们要想。我们比如中医，我们经常就会接到这样的病人，就术后一个咳嗽，包括跟局部刺激啊或者寒冷啊都有关系，然后病人会稍微有点气短，给他开点中药啊，很快也就症状都缓解